街哈，恭喜各位升了二阶。那这边呢，二阶在 Let's Remember 这边呢，这里有很多的一个文法呢要注意一下。第一个就是 I like pizza 哈，我喜欢 pizza， 因为它是不可数的哈，因为它是不可数，所以它这个喜欢后面它并没有加 s， 但是通常呢都会加 s， 像 I like rabbits， 那 rabbit 它是可数的哈，所以 I like rabbits 它都会加 s 哈。那这个是 I want chicken， 我想要鸡肉。那因为鸡肉呢，它也是属于不可数的部分，它也没有加 s。但是如果你只是想要一个完整的哈，切割之后就死掉不可，那个切割之后就不可以使用的东西，它是可数，那这时候你要加一个、两个、三个，好，给它。I want a rabbit， 就要加一个的。好，那这个我们先念一遍，我念一遍。I like pizza。I like pizza。I like rabbits。I like rabbits。I want chicken。I want chicken。I want a rabbit。I want a rabbit。好，各位同学，接下来我们看下面这边哦。所以你要知道哦，你的喜欢跟喜欢，通常喜欢就要加 s。因为你喜欢可以喜欢很多个，对不对？但是如果是不可数，那还是不要加 s 啊。如果不可数的话，啊，还是不，因为不可数会被视同类似像三单这样不加 s。好，那接下来讲的，我们是教这一个 ，There is a flower， 先念一遍。There is a flower。你看在这里啊，在那里是一朵花啊。你看在那里是一朵花，可是我们台湾人会说什么？我们台湾人会说有一朵。但是为什么这里会说在那里是一朵花呢？外国人的逻辑是怎样？外国人的逻辑是认为说，在某个地方不可以，某个地方地方不是生命，地方不是生命，所以它不能拥有花，所以它只能讲在那里是一朵花。那转译法我们还是要转成什么？有一朵花，所以就把在那里是变成有的意思，有一朵花。好，那我们用这个下面的范例来看。我有没有生命？各位同学有没有？有，所以我有一朵花，就是 I have a flower， 对不对？哦，我有一朵花，就是 I have a flower， 我有一朵花。好，所以这时候就要用 have 的这种有。当然，如果是三单的话，就要用 has 吧。哦，那如果是复数怎么办？没有地方，但是它不是一朵花，是两朵花，那就在那里试的试，就要用复数的试。好，我们那边 there are two flowers。there are two flowers。那这里就用在那里是两朵花，那转一把转成什么？有两朵花。哦，转一把就要转成有两朵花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就这个文法讲完了，请各位来出来，如果你知道就出来写。我喜欢狮子，谁会写 ？I like lion。好，你出来写看看。哎，我喜欢狮子。好，等一下有答对有加点哈。I like lion。Go hurry， 来写下去。我喜欢狮子，写看看。好，我们给他拍拍手好不好？很聪明的狮子。接下来要考各位同学啊，你有加点，你加三点，好吧，加三点。接下来比较难的哦，点数会加更多哦，请注意哦。刚刚说过，某个地方拥有东西，跟有生命拥有东西，用的地方用的东西就不一样，对不对？某个地方拥有东西用 there is 跟 there are， 如果是单数用 there is， 对不对？如果是复数用 there are。好，那接下来我要讲了啊、哦。那我们要讲说，好，我们出一题哈，有三个星星，哦，某个地方有三个星星，比较难哦，有谁会写？有三个星星，还是你吧，其他同学呢？星星以前有跟各位教过，有点忘记了，对不对？
三个星星。三个，提示一下，三个。所以，哦，很棒，来给他拍拍手。谁要出来？这个全部念一次。来，赵龙，全部念一次看看。还是我们每个人都出来念？不要。来来的彼此，来来的彼此。不要怕。最后一个名额，其他的哦会怕哦，其实。